人生很甜。来到清安宫妈祖庙，在主委童勇陪同下，副市长林永发、立委蔡思印向妈祖行三献礼，期盼疫情在妈祖的庇佑之下，各行各业可以回到疫情之前的水准。那以今年来讲，我们的疫情在妈祖的保佑下，我们也处理得非常好，大家市民的配合让疫情也减缓了，所以让我们的城市博览会也能很顺利的举行，也让世界各地的还有我们全省各地的都来我们这边参观，看我们基隆的蜕变。那我们也祈求大家对妈祖的一个信仰，然后妈祖保佑我们大家国泰民安，身体健康。针对媒体询问未来推动双北1280月票的看法，蔡思印说仍有几个议题需要克服。那双北的表示是说1280的参与，当然有更多的县市愿意参与更好，可是事实上有几个问题亟待解决。第一个是双北的1280能不能继续走得下去，因为对双北来讲1280也是它沉重的交通财政负担，所以其实就双北来讲，一直有一个声音要把1280取消，所以这也是这个案子能不能继续走下去的第一个我们看到的一个点。第二个，如果是国道客运或者是铁路运输要进入的话，那其实很大的原因是这两个单位都不是基隆市所属的单位，也就是说基隆希望国道或者是铁路能够加入，那要看台铁局或国道客运业者本身有没有意愿。那我们的理解是这两个业者对于如果要参与但是要自行再提出个别的负担责任额是表达有疑虑的。第三个就是基隆的公车要不要纳入双北的1280。那我要讲了，基隆的公车因为跟双北的1280中间并没有直接相连，所以这样的一个参与对于市民有没有诱因。那这几件事情是过去我们在参与双北1280讨论的时候产生的一些问题，那我想这些问题都还期待几个县市还有几个相关的业者来做共同的讨论。那我想适应会在这个部分我们会再继续来努力来协商铁路公路或者未来的基隆捷运纳入1280的问题来做讨论，我觉得这才是真正对于公共政策能够解决的问题。那要参与这些公共政策的时候，首先有个更重要的议题要谈到是国道客运或者铁路参与的时候，相关的提拨分摊款是不是要由基隆市政府来出，还是由国道客运业者台铁局来出，那这个部分也是另外一个必须要被讨论的问题。那我想这些问题其实都还争议还非常的多，那适应在这个部分我们会来提出更多的有效的建议方案，让所有的业者或者是用市民在未来融入大台北交通生活圈里面，能够用更好的更便宜的方式达到更多的共同参与。立委蔡思印说，北北基桃是一个生活圈，有很多的公共议题需要一起讨论，他相信小英总统会大力支持，也有信心延续基隆市长林佑昌的政绩。前几天在台北召开了北北基桃的医疗后援会的共同成立的筹备会以及公共政策的讨论会，适应认为基北北还有桃园这些县市未来是共同生活圈，所以很多的公共政策要共同的研议。那我也相信小英总统对于这几个县市都是大力的支持，不要忘了过去这几年来小英是有史以来最支持基隆的总统，他会支持我们的林佑昌市长，未来也一定会支持蔡思印，那我相信这是没有问题的，我们会就这个目标继续往前进，我们希望让基隆的进步继续走下去，这也是市民的期待。那我想市民过去看到佑昌市长的让基隆的改变，我觉得他们也会期待适应能够接棒，让基隆的改变继续往前走。清安宫漳州妈祖安座纪念，地方民代及各机关首长都出席，希望在妈祖的庇佑之下，疫情能够赶快过去。记者黄少明，基隆报道。